天津武清一日游攻略来了。上午先到后营村村民委员会观赏千年银杏树王，2棵树龄有800多年。我们是11月2号去的，叶子还没有完全变黄，预计在下周就迎来了最佳观赏期。阳光充足的上午来拍照，微风一吹，感受一下银杏夜雨吧。随后可以到京北森林公园看一看属于这里的深秋美景，大片的树林，阳光穿越林间，美的像一幅画。可以在这里捡你喜欢的落叶，满地的银杏果，小朋友还是第一次见，随走随拍，极为舒适，很适合家庭游。下午可以去天民田园，来这里摘甘蔗。摘水果蔬菜不新鲜，摘甘蔗还是第一次见，看上哪根拔哪根，有黄色的，还有黑色的。亲测黄色的特别甘甜，旁边蔬菜大棚的有机蔬菜还可以采摘。这丰收的乐趣真的是无论大人孩子都享受其中。武清不仅有佛罗伦萨小镇，还有武清博物馆、小韩村天主教堂、南湖公园，安排好时间，不用出远门就能欣赏这些美景。好了，今天就分享到这里，记得关注我，咱下期见。